凭什么我成婚3日就守了寡？凭什么你夫君连中3元，你当诰命？当初是你自己非要选将军府，郑归晚，这一切都该是我的。跟我一起下地狱吧！我没死，我回到了吉吉挑选夫婿这天。前世他毫不犹豫抢走了玉盘，把这破香囊扔给我。姐姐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归晚，谢氏清苦，姐姐向来疼你，便将嫁入将军府的好亲事让给你了。养尊处优的他怎么肯吃苦？难道他也重生了？桂玉，你胡闹什么？谢家是什么门第？你疯了不成？当真，万一出了差错？万一出了差错，这不是还有娘吗？好，娘依你。果然他也重生了，迫不及待想避开守寡的命。归晚啊，将军府富得流油，谢家清贫。你姐姐过去要撑门面，你这几间铺子和银票就先拨给她了。全凭母亲做主。妹妹别怪我，谢以安日后可是连中3元的人，我得多备些银钱傍身。报！陛下宣霍将军立即赶往边疆。报！霍将军战死！前世你十里红妆嫁入将军府，成亲3日便成了寡妇。这辈子你如愿嫁入谢家，可你不知道，那是个填不满的无底洞。我才不要在这破地方受一辈子活寡！将鲑鱼接回去吧，他大好光阴，何必在此蹉跎？大长公主息怒，是下官教女无方，小女愿留在此地，绝无怨言。你大哥正要升迁，你想让老太君动怒，拉全家陪葬吗？爹，我是你亲生女儿啊！郑鲑鱼，你死也只能死在将军府。好好劝劝你姐姐，我有意放她归家，可你父亲太过绝情。老太君位高权重，却如此宽和。谢家长辈若能有一半好相处，我做梦都能笑醒。明明我才是地主，明明被封诰命的该是我！跟我一起下地狱吧！前世你贪生怕死，被家族抛弃，却把所有怨气全撒在我身上，拉我同归于尽。既然这辈子你硬要往火坑里跳，那大婚之日便是我郑归晚逆天改命之时。妹妹，姐姐我特意求了母亲，让我们同日出阁。霍瑶今日就要出征，过了今晚，你就在将军府流一辈子眼泪吧。那妹妹就祝姐姐在谢家享尽清贵好日子。你费尽心机同日出阁，就为了看我守活寡。可你不知道，不用面对谢家那对难缠的婆媳，才是真正的养尊处优。归晚，军中急令，我即刻便要启程。大婚之夜抛下你，委屈你了。你们都退下。
郎君，我昨夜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你大婚当日便受诏奔赴燕北，监军贪功冒进，命你与大伯强行追击敌寇。燕北机密非军中核心不得而知，她一个深闺女儿怎么会知晓？你们遭受伏击，不幸重伤，大雪封路，更断了所有的粮草。我养在深闺，不通军事，本以为是一场噩梦，谁知今日真有军令，万望郎君引以为戒，慎之重之。归晚在府中等待郎君凯旋。只要我不开口，这辈子大可安安稳稳做个守寡少奶奶，享尽诰命荣华。可外祖父曾被霍家军舍命救下，我若退了，霍家满门忠骨与数万将士，只有死路一条。多谢。郎君，护身符只能防身，真要在绝境中救命，必须得有粮草。客官，今日盘账，不见客了。若是你们主东家见势不见，在下孙家长房孙诺，如今孙家在盛京的生意皆由我打理，若是夫人信得过，但请吩咐。没想到这个时候，表姐便已执掌了盛京商会。我认得当铺里那套头面，那是孙家给你的天庄。谢家到底怎么苛待你了？哪里来的下贱商户，竟敢弄脏我谢家清流门第的地砖！婆母，她是我表姐。什么阿猫阿狗也配攀亲？把这些沾着铜咒的脏钱给我扔出去！前世我不敢反抗谢家的盘剥，辜负了表姐，今生绝不重蹈覆辙。你们都退下，守进院门，没有我的吩咐，任何人不得靠近。表姐，我有一笔赌上身家性命的大买卖，你敢不敢接？什么大买卖？婆母，表姐的钱我退回去了。没用的废物，连商户的钱都抠不出来，要你这正妻有何用？给我跪着伺候！前世我步步退让，只换来百般折辱。今生老太君开明大义，我绝不再做任人奴缩的软柿子。归婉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这是我全部的嫁妆与身家，请表姐替我暗中筹集所有能买到的粮草，送往燕北。燕北，归婉，这可是你全部身家，若是战局有变，你便一无所有了。覆巢之下无完卵，既然是豪赌，便要赌个痛快。当年霍老将军对我孙家有大恩，你放心，这差事我接了，定不辱命。妹妹如今真是贵人，回个门让大家等这么久。不过也不怪你，新婚夜独守空房，你大概连红二郎的长相都没看清吧？战场上刀剑无眼，若是他回不来了，哎呀，是姐姐说错话了，妹妹莫怪。
既然姐姐知道自己说错话了，为何不起身赔罪？郑归晚，你以为嫁进高门就能目无尊长了？你到底是个庶出，竟敢不把我这嫡姐放在眼里！姐姐出言不逊，是在诅咒魏国戍边的将军，还是没把整个将军府放在眼里？瞧你这副小人得志的猖狂样，跟你那个姨娘一样下。谢夫人慎言。老奴出自宫中，奉老太君之命侍奉少夫人。谢夫人若是不懂规矩，老奴不介意当街教教你。进去吧。你一个注定守活寡的庶女，凭什么骑到我头上？一会儿见了我夫君，我看你还笑不笑得出来。岳父大人教诲的事，小婿定当铭记于心，绝不辜负岳父的提携。好，以安才貌双全，归于嫁给你，为父甚是放心。妹妹看见了吗？你姐夫不仅才华横溢，待我也是极好。新婚当夜，他便对着天地向我起誓，此生绝不纳妾。绝不纳妾。是啊，前世他也是这么对我说的。只可惜不纳妾，不代表他不拿着妻子的嫁妆，在外头养着他心尖上的好表妹。那妹妹就祝姐姐与姐夫白头偕老，岁岁年年皆如今日。你少在这里装腔作势。鲑鱼，在和妹妹聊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妹妹正夸夫君你才学出众呢。谢以安的表妹王春娇，口口声声绝不纳妾，却在新婚回门的日子让外侍跟到了岳家门外等候，真是好大一出戏。归婉，你虽不是长媳，但管家理事的本事终归是女人的底气。弟妹若觉得吃力，慢慢来便是，不必勉强。祖母放心，归婉绝不嫌苦。这一世，我绝不能再做任人宰割的金丝雀，我要自己掌控自己的命。表妹，你要的粮草，我已经借商会的名义囤了30%。表姐，还不够，燕北随时会有大变故。把这些全都折现，半个月内我要看到双倍的粮。好，果然有魄力，这事儿包在我身上。这烈马又犯脾气了。二嫂当心，那是二哥的战马，脾气暴得很。连二哥最烈的马都认你，二嫂，你跟二哥真是天作之合。对了，二嫂，二哥送回来的家书，你怎么还没看？五七归晚亲启，二哥也太肉麻了。二嫂慢慢看，我不打扰了。他是在告诉我，新婚业务的预警成真了，霍家军果然在燕北遭遇了死局。祖母，我的预知梦应验了。燕北真的出事了，霍家军被困，粮草断绝，随时会全军覆没。我已变卖所有嫁妆，凑齐了粮草，即刻带商队启程赴燕北。胡闹！你一个内宅女子，此去九死一生，我们如何向二郎交代？如何向你郑家父亲交代？父亲，他若在乎我这个庶女的死活，当初就不会任由郑归于抢走亲事。归完此去，不求全身而退，只求与郎君同生共死。祖母，我是庶女，在郑家一直被当成个物件，可嫁过来后您护着我，游方敬着我，连小侄儿出去吃到好吃的饴糖都不忘给我带一块。你这傻孩子，这点好哪值当让你去拼命？头目暴君或要冒着杀头的罪信我，我绝不负他。若我退缩，怎么对得起他？怎么对得起燕北数万将士？
祖母，您这是折煞归晚。归晚，你此去便是我霍氏的恩人，待你平安归来，我亲自进宫为你请封县主。县主，那是拥有独立爵位的封号，不是依附夫家的诰命。有了他，今后无人能欺辱你，哪怕是你那无情的郑家父母。若是二郎将来待你不好，祖母也做主许你们和离。去吧，这是将军府精锐府兵的虎符，他们随你北上，生死听命。那儿媳先回去收拾。少夫人的姐姐来了。祖母，听闻燕北粮草断绝，霍瑶将军被困，妹妹新婚燕尔便遭此噩耗，这命也太苦了。霍家军还没绝，不劳你在此耗丧。我是担心归晚，特来探望，她总不能连亲姐姐都避而不见吧？大小姐见谅，少夫人闻讯后伤心过度，已经病得起不来身了，实在无法见客。病倒了，前世那短命寡妇的下场，终于落到你头上了。唉，那我就不打扰妹妹养病了。好好守着你家主子，可别让他想不开。郑归宇，你想看我当寡妇，这辈子都当不到了。表姐，没有我，你真以为凭一块玉牌就能顺利调动孙家沿途的所有商队？况且燕北这一仗若胜了，我孙诺说不定也能博个皇商当当。到时将军夫人可要替我美言几句。一言为定。霍瑶，我带足了粮草，你千万不能死。少夫人，积雪太厚，车轮全卡死了。这里离燕北还有整整100里，一步都挪不动了。传令下去，换雪橇。雪橇？这荒郊野外去哪儿找？把我们在圣营改造过的车底全拆出来。动手，拆车底！出发！别怕，快到了。吃点东西，硬撑不是办法。连城外的百姓都饿成了这样，燕北城内的守军恐怕早就断粮了。我们还有多余的口粮吗？少夫人，流民如同饿狼，难以控制。一旦给了食物，他们就会扑上来抢。若是伤着有你们寸步不离，他们不敢造次。分些干粮给他们，能多活一天是一天。军令如山，按我说的做。风太大了，大部队根本走不动。少夫人，前方彻底封死了，过不去。风太大了，大部队根本走不动。大部队原地驻扎，把最精良的30只雪橇卸出来。你想分兵？我亲自带着30只雪橇冲过去，怎么行？前方局势不明，你一个人去太危险了。将军出征带走了亲兵，我们带的府兵燕北守军根本不认识。现在的燕云城如惊弓之鸟，谁靠近都会被当作敌军当场射杀。只有我是霍家新妻，只有我能让他们开城门。你放心去，大部队交给我。前队变后队，跟我走。少夫人，两世为人，就因为姨娘是商户女，因为我是庶出，便要被人轻贱摆布。就差这最后一段路了，世人与我层层枷锁，我偏要层层打破。赵夫人到了，燕云城到了。来者何人？再上前一步，格杀勿论。少夫人，快退！他们把我们当敌袭了。我乃云信将军霍瑶之妻，叫归晚，可叫我夫君霍瑶出城相认，我在此静候。他若认不出我，这车粮草连同我的命，便都要交代在这里。
开城门！你怎么来了？我来送货。狂风暴雪，大军断主，她一个弱女子，竟真的搏出了一条活路。军法查验，将军，是上等精粮，全都是粮。战士军令，你不要多心，我扶你下来。后面还有80车辎重，被风雪封在山道外，快派人拿雪橇去接，护卫们都撑不住了。剩下的交给我，你现在必须休息。您先在此歇息，属下去打些热水来。夫人大恩，燕北上下没齿难忘。今日已是腊月23，若不是您，这小年夜，兄弟们只能等死了。你刚才说今天初几？回夫人，今儿是腊月23，小年呀。腊月23，前世霍瑶战死就是今天。前世的今天，他为了抢回兄长的遗体，重伤不治，一颗将星就此陨落。没有粮草，没有援军，燕北13城食物9空，举国高色，无数白头人送黑发人。粮口入库，咱们有救了。少夫人送来的都是精粮，今晚兄弟们能吃饱饭了。我做到了，这一世，这场噩梦永远只是一场噩梦了。郎君，醒了，饿不饿？这可是我从我爹嘴里抢下来的。如今粮草短缺，能见点荤腥不容易，快吃。我带的粮食不够吗？我不敢去问祖母要钱，只能求表姐帮忙，把我的嫁妆和所有家底全换成了粮草，是不是还不够帮你们撑过这一仗？够了，婉婉，足够让我们撑到京中调拨粮草。那就好。报，将军，紧急军情。现在不行。郎君，传令下去，弓弩手上墙，暂不出击。遵命。婉婉，你休整几日，便与商队一起回京。他怕我在这里遇到危险。我是该回去，我留在这里帮不上什么忙，反而会令郎君分心。这里离北夷人的营地很近，他们时不时会来试探，但不用担心，有我在。继续睡吧。收了。北夷也许。昨夜那一战，他护住了燕云城，也护住了我。刚才出城，霍校尉跟着你喊我那一声表姐，叫的可是真心实意。就冲这声表姐，我敢断定，他这辈子必定敬你爱你。表姐，这次多亏了你散尽家财帮我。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你当家里为何愿意让我一个女子执掌圣经那么大的商会？是祖父力道重仪扶我上位，他只有一个要求，让我做你在圣经的靠山。前世我孤立无援，处处被逼让步，今生我终于也有人撑腰了。走了，赶紧回京，看看我的铺子又赚了多少金山银山。夫人，您可算回来了。府里出事了。是，那一位又来了，排场大得很，已经等了半个时辰，来者不善呐。架子倒是不小，让我等这么久。成婚4个月未曾圆房，谢以安连他的房门都不进，拿着他的嫁妆在外头教养小外室王春娇，他竟还在这里摆嫡姐的谱。妹妹这般憔悴，想必是燕北的战败消息传回来了。燕北的事我都听说了，我们总归是一家人。等你姐夫高中做了高官，我会让他施舍照拂你的。是吗？那多谢姐姐了。你少在这里装腔作势，你别指望父亲会将你接回郑家。霍家满门忠烈，你就算是死，也只能死在霍家。可怜你年纪轻轻，只能在这空荡荡的园子里守寡蹉跎一生了。姐姐这般操心我，姐夫他知道吗？你胡说什么？我与谢郎举案齐眉，他自然什么都依我。霍家富贵，我不缺吃穿，在这儿没什么不好。倒是姐姐头上簪的，手上戴的，似乎都还是从郑家带出的旧物。是没有钱买新首饰吗？那几间铺子的收益，婆母拿去也就罢了，为何还要拨一大笔银钱去外面安置那个王春娇？春娇是我表妹，初来圣经孤苦无依，我若不管，岂非薄情寡义？你若连点容人之量都没有，怎配做我的当家主母？别走，我给就是了。娘子最是深明大义，来，我为你画眉。谢郎清高是金钱如粪土，近来不过是帮衬家里的表亲开销大了些，他亲自为我做事画眉，心里是有我的。帮衬表亲，只怕这会儿谢以安正拿着你的嫁妆，在给那个叫王春娇的外室买簪子吧。那姐姐可要抓紧谢郎的心了。你少得意，妹妹抓紧时间戴吧。过段时日，别说这金发簪，你连这身衣裙都只能穿素的。妹妹还不知道吧？
霍二郎已经死在燕云城了。姐姐这是何意？字面上的意思，你注定要当一辈子寡妇。姐姐就这么相信那个梦吗？她怎么知道我梦见过前世？难道她也……那梦没告诉你，谢以安拿着你的嫁妆在外面养了谁吗？你胡说什么？又或者，那梦没告诉你，他为何成婚至今，迟迟不肯与你圆房？到底是谁？他在外面养了谁？答案是什么？我不告诉你，你自己去查吧。二嫂，快看，二哥他们进城了！二嫂，二哥在看你，好多女郎扔香包给他，你快也扔一个。我没带，用我的，快扔呀！臭小子，显摆什么武艺？二嫂，你看，二哥出风头被大哥训了吧？咱们二郎这是在北疆憋坏了，急着讨媳妇儿欢心呢。那你今日可见到你未来夫君了？见到了，走在最后头，幸好他还能骑马，不然人缝里都找不着他。咱们霍家的女儿就是不害臊，夏天就要出阁了，还天天把夫君挂在嘴里。前世霍家覆灭，这般鲜活的天伦之乐，我竟是今日才体会到。接风宴我去安排，你别管了。快带二少夫人回去换身新衣。归晚，我回来了。那是郑家给嫡女压箱底的嫁妆，竟戴在谢家人头上。谢以安盘剥嫁妆的手段，真是越发肆无忌惮了。霍二郎活下来了又如何？终究不过是个莽撞武夫。姐姐若只是来逞口舌之快，请自便。春闱放榜，我夫君谢以安已中了会员。看来我那日的提醒，逼得谢以安为了稳住这棵摇钱树，只能咬牙去跟他圆房了。而且我腹中已经有了谢家的骨肉，他不愿意碰你，别以为我跟你一样。郑归晚，这一世过得好的一定是我，那便祝姐姐得偿所愿。姐姐如今诞下嫡子，谢以安又刚被钦点为太学博士，正是谢家风光的时候。满月宴的贺礼，你可得多备些厚礼补贴谢家，莫让人看了笑话。去告诉大嫂，按寻常亲戚的规矩，备一份薄礼即可。郑归晚，你敢！母亲放心，将军府富贵，这是母亲当初亲口告诉我的，按规矩备礼，自然也不会寒碜。你如今嫁了人，连长辈的话都不听了。母亲慎言。陛下论功行赏，已亲赐我县主封号。母亲今日这般大呼小叫，是在教训本县主吗？算算日子，谢以安在外头用姐姐嫁妆娇养的那位，也该登门要名分了吧？走吧，去谢家看好戏。归晚，你看这孩子长得多像他父亲。拿自己的血汗钱供养谢以安，买来的这层虚假体面，也该到头了。姐姐压箱底的嫁妆，果然都戴在谢以安娇养的这位好表妹身上了。王春娇，你一个接触的表亲，竟敢擅闯我的窝房，你想做什么？表嫂，你就成全我与表哥吧。你这小贱蹄子，胡说八道什么？这些年表哥拿你的嫁妆养着我，其实他心里只有春娇一人。你如今已经生下了嫡子，表哥的任务也算完成了，能不能将表哥还给我？谢以安骗婚敛财、娇养外闪的真面目，终于藏不住了。你刚才说什么意思？哪儿来的疯子？来人，还不将这贱蹄子拖出去！表嫂，你发发慈悲吧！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你刚出了月子，不能动气，娘这就叫人把他撵出去。你刚才的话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表嫂，你成婚4个月，表哥宿在你房里几日？他拿着你的钱，日日在我房中温存。你这个贱人！救命啊！杀人了！春娇，谢以安，你疯了！归晚，你没事吧？怎么闹成这样？谢家竟然拿妻子的嫁妆在外养外室，简直荒唐！这满月酒想必是喝不成了，我们走吧。娘，谢以安拿着我的嫁妆养那个女人，我要和离，我绝不跟那种无耻小人过下去。和离简直是胡闹！郎君，归于受了这么大的委屈，要不还是妇人之仁。谢以安连中3元，如今已是太学博术，前途不可限量。更何况二皇子的七伯正有意拉拢他，已然得了二皇子的青眼，全指望谢家在二皇子面前铺路。你为了争风吃醋闹和离，是想断了你大哥的前程吗？女儿，谢以安已经答应会将那王春娇送得远远的。你既然诞下了谢家嫡长子，只要正室的位置稳当，全当没这回事便是了。全当没这回事。他拿着我的血汗钱去养外室，看着这种人，我先恶心。闭嘴！就算是死，你也得给我死在谢家！归晚，
你劝劝你姐姐，叫她跟你一样懂事一些。郑归完，你现在是不是觉得我很可笑？我明明已经做了不一样的选择，我选了谢家这条路，为什么还是走到了这种死局？上一世，我也是在谢以言和平步青云后才看清他的真面目。谢家一家豺狼虎户，婆母不慈，小姑所求无度。谢以安表面清高，实则纵容他们吸干了我的血。可当我撞见谢以安拿着我的嫁妆，在外头娇养那个叫王春娇的外室时，我第一个感觉却是如释重负。为什么走到死局？我回答不了你，但我劝你别在这哭天抢地了。你不如现在回谢家，去好好查一查你那10里红妆，看看还剩多少。这是我重活一世对你说的唯一一句真心话。谢家从来都不是个好归宿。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，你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抢我的？郑归晚，我绝不让你如愿。前世我没有退路，甚至谋算好了与谢家同归于尽，但这一世，路是他自己选的，怨不得任何人。夫人回娘家一趟，果然深为明大义。了把郑归晚踩在脚下，就算是火坑，我也得借着你们往上爬。夫君说的是，这些都是我从父亲那儿要来的。妹妹要和二皇子的七弟定亲，这嫁妆必须风风光光。只要搭上二皇子，我们谢家就再也不用看霍家的脸色。你们干什么？这是皇宫！二皇子果然趁霍瑶出征，谋反逼宫了。乱臣贼子，放肆！妹妹，你看，最终的赢家还是我。姐姐，我一直百思不得其解，我过得好不好与你何干？你为何总是缠着我不放？谁说没有关系？你是庶出，你过得比我好，这就是最大的错误。原来如此，我与他已经没什么好说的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以为还有人能来救你吗？如今里里外外都是二皇子的人，待二皇子登基，谢以安封侯拜相，我便是一人之下的一品诰命。一品诰命夫人，你真的很吵。你放肆！外面发生什么事了？二皇子逼宫，杀了陛下。可是霍家军如神兵天将，已经入宫擒王了。如今正在青毛叛军，不可能！霍瑶的大军早就被调出城了。就凭南边那些难成气势的蛮子，我二哥17岁就能将他们杀得片甲不留。你以为如今他们能翻出什么浪吗？我倾尽家财，冒死送达的粮草，就是霍国军今日平叛的底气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2辈子都输给你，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！我要再选一次，我要再选一次！下回我绝不会选错。前世的悲剧绝不会再上演。放开我！你这贱人！姐姐加入将军府后，我才发现世间有那么多可学的东西。我学了管家，学了骑马，还跟霍瑶学了这套防身的擒拿。学的不好，让你见笑了。二皇子谋逆伏诛，主犯谢以安欺君罔上，即刻处斩，加卷抄家流放。这是我算计2辈子抢来的好姻缘。郑归晚，你给我滚出来！我是你亲爹，你如今飞黄腾达就不管生父死活了吗？你这个不孝女！我生你养你，你不能见死不救！他怎么能如此败坏你的名声？我去替你理论，将这老狐狸赶走。不必理会，父亲因牵连逆党被罢官，我若出面见他，便是不忠；若不见他，便是不孝。他就是想用孝道绑架我，怎么做都会被挑错，不如不见。走后门。是夫人。我的郎君可是威名赫赫的云骑将军，谁敢议论我？你说的对，归晚，我会更努力，定要为你挣来这1品诰命。慢些。二嫂嫂，你可算回来了！圣姬最近出了好些趣事，我憋了一路，就等着讲给你听。就不能将你夫人带走吗？将军，您先请。哼。归晚回来了，快进屋，老太君正念叨你呢。二婶婶，你看我们新画的夏荷。前世霍家满门忠烈惨死，大厦倾覆，如今这满堂生机、阖家团圆的盛景，我总算保住了。孙儿孙媳祝祖母松鹤长春，福寿绵延。好孩子，快起来。